嗨，大家好，这是阿蒙。今天是我在欧洲1个月旅行的第9站。今天要从斯洛伐克的首都坐大巴前往匈牙利的首都布达佩斯。那么这期视频就包括了在布达佩斯一个民宿的介绍，去了布达佩斯之前非常喜欢的一个餐馆吃布达佩斯特色的美食，晚上去超市储备一下这几天的所需品。跟着我的镜头去看一下初到布达佩斯的这些经历吧。现在怎么坐车去匈牙利的布达佩斯？希望我这次找对巴士站了吧。刚才确定过了，就是这儿。然后，但是现在离发车还有2个小时，然后我就决定去那个商场里面坐一下，然后吃点东西。它这个楼上就是一个很大的商场。因为有过之前错过大巴的这么一个惨痛经历，所以这次我非常小心，提前了很久，再三确认。很快这个车就到了这个布达佩斯，我就直接坐地铁去民宿。不敢相信它这个地铁站是没有门的，就是这么一个机器，你扫一下这个票你就可以进去了，没有任何安检的门，全靠自觉呀。这个帅大家看看这个地铁里的电梯是不是很酷？当时坐上去的时候就非常有科技感。刚到布达佩斯，现在准备去民宿，走路10分钟。我现在到这个民宿门口了。这条街道就是这样的。进来以后是这样一个小区，因为天太黑了，改天白天的时候拍给大家看里面。哇，好冷。它这个锁竟然里面关不了，必须得这样拿钥匙锁，这样才能锁到。我们简单看一下吧。还有灯吗？今天到这个民宿啊，就是我带大家 tour 一下，咱也是有民宿的人。进门是这样的，有沙发，是床，然后衣柜，看还有一个这个，好不好玩？洗衣机终于可以洗衣服了，然后哇，好热，这是烧水的地方哈。厕所跟这个是通的，竟然是，哎，这就到门口了，这是我们厨房。OK，tour 结束。你说这房东做窗帘不说弄大一点了，就是这个布就是看好够一个窗帘，然后这个盒子合不上，这不喜欢拉窗帘呗。现在我要去吃一家8年前来非常喜欢的一个饭店，我现在非常饿，然后我住的地方呢又离它非常近，非常巧，然后我现在非常非常的期待。突然发现它扩大规模了，以前只是很小的一家店，现在竟然扩大规模了。哇，它现在变大了好多，之前只是一家很小的店，然后现在扩大规模了。给大家看，应该是9年前的照片了。那个时候在布达佩斯，我几乎每天都要来这个餐馆吃一顿饭，而且他当时的这个菜单做的特别的别致，会把每个员工的信息放在上面，然后介绍这个员工的所喜欢的、所擅长的，或者是他们所珍爱的一些，反正当时就觉得这个餐馆非常有爱，也很好吃，然后又很温馨，又很可爱，价格也很便宜。菜单也变得好大，之前只是这么小一点，现在开始点菜。这个菜单非常丰富，哇，非常丰富。我已经凌乱了，非常凌乱了。之前没有那么热闹的小餐馆，现在扩大规模后，人真的是人满为患，还要等位啊。是点了一个匈牙利的国菜 gulyás， 就是
番茄牛肉汤吧。里面除了有大块的牛肉、土豆、红萝卜，还有一些小面团，就是这个黄黄的小面团。这个汤喝上去还是比较咸的，我感觉。除了汤呢，我还要了一个这样的鸭肉烩饭，上面的是厚厚切的鸭肉，下面的这个烩饭里面有大量的那种豆子，是鹰嘴豆啊还是什么豆子，就有好几种豆子。匈牙利的这个美食其实是蛮有特点的。追根溯源，匈牙利在历史上其实是地地道道的游牧民族，都说他们的祖先是来自于东方，所以他们的菜色呢也是结合了东方和西方。在这儿考大家一个小小的历史点啊，就是匈牙利人和我们历史上所学过的匈奴到底有没有一点关系呢？把你知道的打在屏幕上吧。鸡蛋好好吃。You're so funny. You could just, if you're a comedian, you could just get on stage and I laugh. And I just started cracking up. I was like, oh my god. I didn't think she realized like how people can get. 又到了艰难的等结账环节，一般等个5-6分钟应该就是基础吧。入乡随俗，我们要有耐心。对了，忘记说了，这个餐馆是有15%左右的一个服务费的，很少在欧洲这种小餐馆还有服务费啊。这家也是比较特别，不过好在它这个整体的菜品比较便宜啊。咱也是有民宿的人，来超市采购一下这4天所用的东西吧，非常开心。经常买。现在要去买点那种速成的那种吃的，这些都是生肉，就不买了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吃起来有点像水泥。还有这种颜色。看那些剩的比较少的这种。这是小的吧？尝尝。哎，终于有洗衣机了！我现在准备洗一下我的衣服，很庞大的一堆衣服。现在把这些买的东西放在冰箱里，看冰箱在哪里啊？下期视频我将会游走在布达佩斯的街头，登上城堡山去俯瞰流经这里的多瑙河，当然也会去品尝当地的小吃，还会去到中央市场。更多的文字内容我会分享在小红书的同名账号上。非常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吧。